危险总是在享乐中悄然来临，但悲剧主角不是这条小巷，因为他有妈妈的守护。泥浴是动物们的最爱，可以帮助去除身上的蚊虫，但这些泥坑有着致命的危险，一旦深陷其中便成为了待宰的羔羊。这群野牛玩得尽兴，往池塘的中央越走越远，这就如同温水煮青蛙，不知不觉中已被套牢。大部队开始撤离了，这头公牛却无法脱身，现在就算是人类，没有大型机械也无法帮他脱困。夜深了，这头可怜的野牛陷入了孤独和绝望中。胡狼虽然不怀好意，至少驱赶了他的孤寂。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早上，可希望并不属于这头野牛。他受困的淤泥开始慢慢变硬，难得胡狼陪了他一个晚上。等待死亡的过程无比漫长且绝望，狮子的到来给了他解脱。这死亡之吻短暂而痛快，从某种意义来讲，他应该感谢狮子。野牛埋进沼泥的肉体，狮子无法啃食干净，胡狼的守候终将有所回报。